今天宅耶素排骨酥。对，今天鱼露没有鱼，排骨酥没有排骨。你很福哦，肉肉哦，你很福。很幸福。有一个很有能力的阿婆，就有一个很会享福的歌。对，等下两种的教育就会破一些容嘛，哈。Yes，没错。他被客家话逼疯了，他就是做辐射啊，反透了哟。辐射对，整个有辐射，放射，放射。我都比错了。你比什么？比的什么？是一二三吗？对，马上都数。三。一唱开始，就可以打破自家做的。哇！你要真紧哩。那这个不偷一块哈，说不过去哦。猫轮很挑干，猫轮很一走出来的软儿，都很厉害，有那种天女散花的感觉。各位天视机前面的观众朋友，大家好！很有手又现场的乡亲朋友，大家好！不要数看一家之主，爱民族，爱壮把跳。今天你呢来到亚大比的，通过你连干的两年呢，两年的时间，你天天年干，你来到亚，也是桃园太海的娘夫松琼喵。哇，传海鲜哦！我们上一次来之后啊，你个身量有嘛改变吗？有哦，变胖吗？筋来筋瘦。口袋紧落紧灰，哎，莫发现到，哎，莫怎样，我先让你小解一下，马个是送五枪送五斧吼，哎，咩送五，让五斧，我讲错了，恭喜张伯谦把福气送走，咩唔懂啦，好啦，哎，我的掌声太大了，哎，五枪其实系加上一些通潮的细节啦，韩愈啦，又写过一只作文，按到宋琼文，佮五枪就系福。腔啊，温腔啊，曲腔啊，高腔啊，还有面腔，吼，宋腔以后呢，会让五府东南西北还有种菜进去之后呢，要从右进左出。总得讲错哦。总共呢，也是2022年的时间，因为金融海啸之后呢，有逢台 TV 了，哦，有看到台湾人真奇怪哟，有钱了，他穷苦的人又差别动态。有钱，他穷苦的人。古时候呢，就有一个宋琼娘五福的一个哦，那个小单音来的。啊，不过呢，希望今日老一个好福气来分享们今日的残衰杂。三号来分享到今日的评审先生，提前分享到当舅母了耶，希望他的课语又在进步啦。来分享到的是玉涵姐，大家好，我是玉涵。玉涵姐你好，又越来越好上哎。嘿呀，你今天是来迎富的吧？还是来迎对？好，啊，第二篇我来送胸。早上分享，亲友风气师傅。大家好，各位大家好。好，三下轮呢，分享到诶，你风吹嘅沉水站。好。特别呢系阿婆突然顺五枪下来比赛哦，来分享到银针行家甜麦子。欢迎。欢迎。太搞了。嗨。好，走过来看一下，咱处理阿片哦，系来自肉妹哦，记得系阿金，然后全新 Q 枪下，肉胶质，然后反妹很。总算欢迎又见面喽！好久不见。哦，田某君也就是来自一个桃园的太海嘛，哈。呀，到边有烧鸡嘛？该哦，特别爱去钓的素材冇咧？是啊，有日本时代留下来的故事馆啊，改做凤飞飞故事馆，会有修改几个故事，还有编几个歌，来请邀请大家来钓鱼钓，来钓鱼汤。哦，他讲银针哦，基本训导了凤飞飞古史馆地位都会走鞠躬哎。哦，真的哦。不过除了台海之外哦，哎，你们有小感觉，容貌的阿片哦，他讲遇到差面的改良窗系吗？有，你喺日本时代多见的啦，所以一个改良窗哦，做先日本太家，一到不久年年去散步去钓，不如钓一钳哦，懂吼？行个个东荡好个吼。迄地方咪是有夕阳好看啦！哇！啊，唔过你啊，讲过一个博物馆啦。哦。就像伊按落个啊嘛，古董样咧。嘿。所以你看吼，你啊下动刀个素材哦，变做一下博物馆个人物哦。问你啊下个后生伊小朋友，做你了解下偷白眼散发风雪啦。嗯，冇唔错。唔过生下来马上就来进行体育馆个挑战咯。
料理大丢失，大家骨卡都有酸黑起家的好米食。两次爱在寒天的时间地度，用带来的秘密武器，做出一出最赞道的四季料理。都带哪家的米食会卡上瘾呢？一家之主，叫下来大丢失咯。好多的管地度呢，你看哦，太自家都拿得咯，不卡，侵占到个秘密武器来挑战呢。像门框啊，风吹，你阿个破吹嘛哈，还没制作的嘛，你阿个几多年呢？差不多两年。两年呢？哇，还自家种的个？自家种的，自家种的芥菜。哇，爱做皮框啊嘛，这样也可以哈。嗯，冻香诶，冻香诶。阿婆做诶，天晴真得。那今本年呢，我拿下个泡菜，拿来变化嘛个料理菜名，我都嘛个咧。天宝宝，天宝宝，天宝宝，今本应该拄阿婆叫我来比赛，就当天宝个啦。好，噶都在天宝宝地度，我宝嘛个料呢，大家都可以自己想想看，你的幸福元素有哪一些？好，等一下你就吃吃看，夹不开，很不饱。好，来了，风吹有心情吗？有，加油哦！好，都很影响的哈。好，今天的幸福包，我们过来看一下南水的一片，多厉害哦！大家很记得哦，上一季的徐姐哦，安尼美信姐又来过，她上一次带来那个是他们家乡菜体，各种那种米饼了哈。我俩摆冇穷用的哈，俩比美不起很嘛个。凤梨。凤梨鱼露，哇，可以再改，哇，可以再改，吼，我哎，那了凤梨的鱼露怎么料理的？凤梨鱼露为什么是宰的？越南底下他们会吃鱼露，但是有些是素食，所以他一定要做素食鱼露。所以它是用凤梨的酵素吗？里面没有鱼的，对，凤梨酵素。无鱼哦，无鱼的鱼露，好神奇哦，用酵素没有鱼的鱼露，没有。嘿哦，就像跟你挑比较猛，你挑强壮意志啦。但是今天要拿这个凤梨鱼露，大家摸雪糕个，哎，我做嘛料理嘞？就凉拌米线。好，啊，今天体质关的比赛，两三就信心吗？有。好，加油加油。好了，欢迎来两组都已经准备好势喽，马上倒数，三、二、一，唱开始。好，早点开始哦。来走喽。今天这个画面呢太感人了，真的一点都没有没有那种厮杀气氛，杀不起来啦。那我们内斗，一个孙悟阿婆，阿婆安有心，一个因为暗后会心就突然用了，对，而且今天我们厚厚香酥料理，因为两组都食谱会做出来，来，再来看一下，看一下两片喽，哇哦，我要享受甜妹姐做料理，因为呢。甜麦子啊吼，之前去做甜饭呀嘛个，做包诶，做包诶，做包诶来卖吗？嘿，卖包诶嘛，哎卖几多年？光三十万年哦，三十万年啦，有没？三十万年，三十年啦，三十年。其实应该下讲，要做幸福包的时间有几年那种喂？你讲嘛个？我滴，哎，打水哦，打都比面面系冇，呀，系嘛解啊？大家系食材嘅素排骨酥哦，素排骨酥，对，今天鱼露没有鱼，排骨酥没有排骨，哎呦，哎呀，系用嘛做诶？大家系豆皮，前晚子系咪卡接讲葫芦饭？系啊，是因为做生意嘅关系吗？嗯。嫁到闽后罗庄，嫁到后罗庄，那这个孙女还会讲客家话，很难的。这些黑豚爸爸妈妈听他讲吗？老阿公阿婆，阿公阿婆都像一样的哈。阿婆起码做料理嘛，该懂多，懂多。今咪有冇带阿婆穷下来呀？想爱款给送天师，哦，好有心。体积白系吗？体白。哇！而且你看，给来就都给。对呀，小周不是放暑假吗？怎么那么早被挖起来？对呀。哎，银泽，你这个压太久了吗？压太久了。压太久了。对啊，因为其他的阿婆有一个很有能力的阿婆，就有一个很会享福的孙女。因为到目前看起来，
我还不知道他帮了哪一些。又又爆起来了。俺会爆，俺会爆。哦，你刚会夫妻爆是吗？你要锤面就摁到很福报啊。不然这样你们先背掉。好。因为这样不然都是他的修台。我们要换了快递包。好。这个我们叫美心。美心好久不见呢。对哈。那那个是什么？哎呦，这个是头皮啊。这个香茅。哎呦，香茅可以借我看看吗？可以啊。香茅，跟任强的香茅婷婷呢？它还有什么？啊，好香哦！因为你要怎么的出关嘛？一定要带来两套南中南中的料理。我跟你说，美心姐都奈哪里就是国外。真的呢。今天我穿服装也是国外。真的吗？我看看，哎呦，这个腰怎么回事？你这个开一个洞哦。这个是这才是正常的，不开。正常。来来来，不开不正常。哇！记得我跟他讲，要做浪潘的米线的时间，他认为是会凉拌。我怎么解会捞两条东西来结合？这个叶子是什么？这个是配料。所以，该地北都包的是香茅啦。嗯。要怎么解用剑呢？因为等一下会配料。配料。配那个，对，配米线。那我们呢？因为鱼露是在越南，通常是煮什么都叫鱼露。素食是用凤梨来调的。对。好了，阿姨的先用一下，因为我们那边好像开始要包了。好。哇，银针你在动作嘞！对，我吓到了。这是在做什么嘞？爆香。应该够你所有露蓝哈，不给出水系吗？油。油哈。就用一些嘞。哦。哎，不再变落去吗？变落，变落去在那边嘛哈。你不用扶着我。扶着我遐。啊，没有啊，银针还忙啊，两天。所以今天咩做挂包哦？没，做小针包。哦，小珍，小珍是哪一位邻居？小珍是我。哦，银珍啊，我哥搞包是生意也懂好色，对不对？对呀。哎，哦，用小皮哦。哎，现在是银珍的 show time。哦，丢我。确定他还是只是端盘子哦？不用了，嘿。这是在包水饺吗？嗯，类似。哦。哦，包安豆料哦，包鱼了。你包不起来吧？你确定？要几折？十八折，来给他一点 tempo。那银针满脑子在想着我包得起来就好，你问我几折？哎，我讲啊，就很福哦，有哈，既很福，很很福。对，底下两种的钓饵是不是配色用嘛？哈 ，yes， 没错 ，yes。他被客家话逼疯。给他一点 tempo。那银针满脑子在想着我包得起来就好，你问我几折？两位讲啊，稳讲啊，稳讲。包不起来你就做烧麦啊。哎呀，说不要收口的。你是不是倒掉一半了？穷豆嘞，走得喽，走得。阿婆怎么一秒钟就好了？来比赛开始。阿婆讲去做包哦，做三十两年嘞。嗯，这个闭眼睛都会包。系啊，唱高一下，等下阿娘整几久诶？差不多八分钟。八分钟，系冇。用水也蛮用电的哦。好，今天这边有先蒸好，对不对？哦。那我们就可以一个人吃两个喽。哦，都得做。好，那等下蒸后就后生诶，哈。好。汉鱼，我汉鱼我提来包啊。汉鱼都拿了包。他说还有吗？水饺皮全部拿进来，来包，大家一起来包。我没有水饺皮，我只有饺皮。喂，单起的哈，来。哇，俺就记得了，美心姐，冻喜欢要用白盘摆到酱。好，这个酱就是刚才讲的锋利的鱼露嘛。是。那还有调什么吗？我超爱鱼露哎。啊，红萝卜跟白萝卜要腌酸酸的。哦，这个是之前 Tail 白就先入喉嘞。那个是什么腌的？干嘛要？薄荷是吗？薄荷。哦。薄荷那么干？闻闻看看这味道。鱼腥草。哦，鱼腥草。跟我嘴巴的味道好像。都是保健的。鱼腥草客家话叫丢掉蜜。对，丢掉蜜。耳朵。那它讲快一点就丢掉蜜了。丢掉蜜。那这个是香料吗？还是？对，那个香料。哇，哎，从助拍嘞，是两条，还没从助拍拍过安用，超赞的。你不要跟我说就是这样哦，没有啦，该有摆盘嘞吧？摆盘，
系冇。哎，那我们差不多倒数，人家都做好了。放假了，还没。他们都会啊，加一点统一就好诶，对不对？也没好。好嘞，我们来倒数。天场马上倒数，十、九、八、七、六、五、四、三、二、一。时间到，马上就要吃吃看那天管地图，奈乌卡卡战斗哦。好，第二管地图呢，就会老布卡地图哦，清满一个料理都出本台茶品上。现在吃吃看那捧出的这个很富饱，来吃吃看那哦。哇，雪豆腐冻很富哦。哎，它晶莹剔透哎。佮地北独个口感哦，层次很丰富哎。你咪解，那个甜麦芝士卡，做位啊个泡出落去啊，骨髓糖油蜜桃，甜麦芝士吃到嘞，吃到起有很丰满。嗯，嗯，满意吗？有，有啊。银针，你还跟阿婆平常时就豆腐卡会做吗？嗯，有时。鱼掌是不会做哎。哎，今天做的有像家里做的味道吗？因为今天你有帮忙，对不对？叫我帮忙，爱他去做就无好按好事。不过呢，吃落去真的给我感受到很福。为什么？因为今天阿婆亲自来现场包的。把烂水的那片看一下，就很福哦。有有哈，既很福，很很福。啊，地北都有学到买东西吗？哦，有哦，有个宝秀。哦，嗯，宝秀又有个咸菜、泡菜，哦，厉害哦！该重点番就该该摘诶，就那种拍过的树啊，切切又是多，有有有有有有，很好吃，紧咬紧香啊哟！走走，但这黑萝卜啊，一路又很开好吃哦，真的哈、哦，来上一罐，哇啊，美心姐嘞，你吃到嘞？这道前菜的味道还特别。好，讲到鱼露，大家就听莫说个蒙的鱼露，夹夹来试看哦。嗯，它特调的鱼露酱哦，非常的清爽，捏甜来真呢，度度好。嗯，蜜桃酿板，有时候也用麦个调味嘛，有一种香香的有味道嘛，香香的给麦个什么？唔滴耶，麦个熊毛，熊毛，唔滴，辣椒啊，黑白色的。哦好，第一排是豆吗？嗯，之前莫斯科越南料理啊，对吗？嘿，莫斯科。真甜哦。啊，好什么？好吃，很开胃。很开胃哈、哦，一天来吃是冷盘的吼。哎，懂吼。你们家冷出的阿片哦，要去哪只？你吃到自家做到样板。哎呀，要第一排做。哦。很特别。因为老太家经常当中个米线还冇强壮，而且第二排还要加上个豆腐包。调皮啊，泡过的调皮。地北都包的东西，台湾东少看到的，就是香茅，有发火的味道。系啊，嗯，每天阿姐吃到嘞，越南人就 OK， 台湾的之前有辣，哦，辣味，嗯，所以总得用台湾的标准来看两套料理哦。嗯，我们要置身越南，用越南风情来吃两套越南料理，系冇？哎，好。等一下，就来看一下师傅都在用牛板评分喽。不过今早的时间马上就到诶，先来请你个邱师傅抢分分数。好，恭喜一分，得分了，听不见，得分呢。好，等下看一下啊，峰哥抢不分数，难吹一分。来，邱师傅先抢公平，难吹哈，它有那个越南的风味，结合台湾的旧店面。哎，风味在里面，那它每一个层次的味道其实都有展现出来。安尼蜜桃归好，不过吼，耶阿婆鸦片吼，耶蒸饺耶皮扑扑啊，不过这烘来吼有那个 Q 弹感，而且它的那个水分很够，香气很够，所以爱本红吹。嗯，好，你好，帮阿凤哥来公平。哦吼，阿袂本该人对吼，其实爱想法当简单，去搭配着该豆包落去包该香茅是臭的，啊是都有酥酥脆脆，啊搭配该米线落去是口感冻吼。啊阿莫本该红对伊话，阿想法是来讲吼，去煎炒着去该用骨捞该梅干菜该芋头摸炒出来去，炒出来会下锅好，可能是加火候有无摸掌控好。
甲香味摸出来啦，是正差多安样，两片都表现冻，冻感谢。好了，体育馆地图呢，两组都各各得到一分，果然是不卡给亚个速撸菜哦。不过三号嘞，俺舅母看到许师傅背后添加个料理耶，马上就搞不俺的牛喊师傅喽。食材好料理，好，好久好久没看到许师傅来做料理耶。今天呢，一定要比傻屁害哈、哦。嘿，我做娘黑马该嘞，每次。马兰薯，我吃马兰薯，黑吗？马兰薯，哎、欸，好，来，先介绍食材好不好？马兰薯，马兰薯，马兰薯，可以像是外国人讲客家话。哦，那就马兰薯，红黄椒，还有一个节瓜，就是下南瓜，嗯，还有黑木耳，嗯，然后香菜，嗯，还有我们要调的酱汁，哦，一个。草莓酱吗？不是，它比较特别。梅酱。这个是梅子醋。梅子酱。醋哦。它比较浓稠，为什么？因为这是甲仙那边的梅子下去做的。哦。它里面有果肉，那还有味淋跟橄榄油。哦。那我会调一点点雷梦。好。夏天是非常好的食物。好。好，那我们先马铃薯，因为要削皮，泡水冰镇，要去烫、哦，泡水。把它的淀粉质冲掉，我是不是痒痒嘛？哦，我变色啦，那边扁布啦，啊，水煮个以后，其实我含袂扁布色。那我们要各种五行的颜色，哎，做金皮。好，那我们就把一些橙色的节瓜，啊，怎么个会用节瓜？生的瓜怎么得咯？做得啦，不过一个下南瓜也蛮好，是当季食材。哦，哎。那我要取它的颜色，所以呢，当然你也可以买那个黄色的也有哦，那绿色的也可以。等一下那都见哦，穿烫，因为金鼻的吹做凉拌的吹哦，嗯。那我们还有五色嘞，就用黑木耳，用白安尼切落去嘞，安尼切，搁姜啊，木蜜，木蜜，哎，木蜜，好，木蜜。大家都毛起来教你客家话。好啊。耶，红色的。红椒。所以等下两种的椒啊，全部配色用嘛哈。Yes， 没错。Yes。Yes。他被客家话逼疯了。也被逼疯。Yes。咸椒诶。系啊。我哋要滚咧哦。要滚咧，莫几个手程度莫强弄啦。嗯。因为几下切也会。太下硬。哎、欸，脆的哦，所以总得挺久哦。嗯，其实你要拖出来吼，那配料部分大家全知啦。不过等一下主要系个酱，用用板来挑。你就看过你要摸要做的酱吗？很少用，哦，很少用。现在我要切那个香菜，演习耶，演习耶。叶子用剥的，对，比较漂亮。啊，你过奖啊？哦，跟你一样。哇，很直接。对，那样子不要顾自己哦，答应我。好，安尼就差唔多诶。那亚咧马兰薯差唔多诶。你要变过，佮袂变下切。啊，亚咧爱做酱汁诶。其实我记得你那么个料理，每日动都有马兰薯啊。这个酱汁呢，爱亚个梅醋三汤匙。三汤匙诶，梅醋。诶。然后米粒。啊，味淋。味淋。哦。然后。橄榄油，橄榄油，橄榄油，一汤匙，一汤匙，一汤匙。那你准备一碗干嘛？它好看，比较好拍，比较好拍，好拍，好拍。啊，你要桶哦。哎，要个阿希，看过嘛？个梦意，阿希，赞。羊羊嘛，羊。我觉得我们是不是在比那个玩那个猜字游戏？第一个字，第一个字。咱还有干嘛个？还有干嘛个？两小匙，两小匙。木姜糖啊，哎，糖是姜啊，木是姜，因为加个梅姜啊，梅姜又是八甜味，佮做梅的加就有姜的，对呀，压一下，下香啊，对，按摩一下。其实这些东西哦，当都创新的啦，哎呀，像梅这个嘛，该也要做凉拌的，对呀，对呀，那个好像是日本话。黄金比例了，黄金比例，大概好起来哈，每一种凉拌菜
淋在上面其实都蛮好吃，是有点和风的味道吗？对对对，但是它又比较健康，夏天来哈会比较 OK。我们把它捞起来，因为等一下摆盘的时候，让它每一个颜色都跑出来。我们会比较麻烦啦，要不然一般我们可以彩椒、节瓜哈都一起来，因为这个快熟的程度比较快。天弄的部分，那个我不会强。阿弟阿冰龙会做对吗？这个有凉水哦，凉水。这个也要冰吧？对。你们有变过？阿弟阿冰弄一桶好吗？好啊。做对哈。啊，不是，分开。上哎。阿英总桶做对哈。好，做对。好，风色的是风色的啦哈。哎。哦，它染色哦，跟洗衣服的道理是一样。对。它就是做辐射啦。嗯。然后呢，用雾色的。整个有放色，它可以阿臭起家做诶，哇！你要紧紧你，那这个不偷一块哈，我送过去哦。起步卡吼，用它一次下，哎，制作对了哈，对对，安尼做对，入边都好宽就很快，天之风哦，分开，安尼都好宽，哇！这你从法国带回来的？黑猫黑哈，哎，阿玲有很欣赏哦，佮系蓝带主厨哦，所以要认真看呐。哎呀，嗯，月涵姐，我觉得这道菜超简单呢。对，重点就是刚才酱料啊。哦，料好嘞哈。我觉得用通过变过，走在走浪滩的。你还夹？哦，搞不腻了，还嘛干？要过滤。料好嘞，好好。白色啦，好，慢慢。哎，月涵姐，我跟你讲过一件事吗？他现在是行政总主厨啊，白色啊，白色，你可以叫他主跑。哎呀，这个摆盘又买空调吗？我们可以把它用成像宴会菜一样。什么？那它就是做辐射啦，闪过了哎呦，辐射的，辐射，整个有辐射，放射，放射。这有辐射就有点危险，穿隔衣有。有点危险，有点危险，层层堆叠了哈。对，哎，个冻瓮呢？酱汁啊，那香菜啊，什么？嘿，酱汁另外给。哎，哎呀，啊，这个怎么办？这个酱汁就另外开哦，好，才不会脏脏的。啊，你又好哎，每次麻榄素，走着喽。关呢，就是有时不做呀，每种马兰薯哦，看下来品种款呐，酸酸甜甜的，好好吃哈，这个酱料真的很开胃哎，而且里面刚有冰镇过哦，故说嘞，也所有的色彩全部切切耶，有没记你做好什么？好好吃，认真研究嘞。哎，冬好是两个木米，冬好是木米啊，冬香，无怪你皮肤暗红。那米哦，吃落去，哎呦，冬酸，我真紧冬香，老是半个没有酸食哦，真紧无买强壮，叫进哪只？吃到嘞？唔是吃过有米头啦，嘿吼，没米头有。我讲到酱哦，就听我问一下，妹很哪只？这个酱你是王道，你来讲评一下。如果多一点酱放进去，就更好吃。真紧冻好食，所以刚才讲系假鲜嘛，特别就出山的吼。嘿。所以假鲜的咧，没有算是真紧厉害吼。啊，凤哥咧，你吃到咧？其实鸭头水哦，伫个热天时节是冻好啦，到总个个食材个熟成度都强咯，是会脆，莫是软的。啊，又搭配个酱汁，跳到冻好，冻好食。阿子说。观众朋友，刚有喝到冇？这个精髓呢，够复习一摆哈。来每种老味淋，还加柠檬、罗阳、罗皮，那么按照你喜欢的比例，听听来吃看呐，就是挑出捏甜最赞的百搭的酱料喽。而且一毕业，马上就有金行最杯米馆的挑战。八边标礼貌，两嘴爱滴寒天的时间滴度，用自天的色彩编发出冇汹涌的料理。鸭馆唔但只爱比面食，没有比创意哦，都带来出真系真正嘅百变料理王，一家之主，等你随来上菜了。好，根本伊具体嘅食材吼，对小朋友啊，对食堂应该来讲全冻好，大家打开来俾大家看一下，就系、是。
菇。哦，你是金针菇就南国在种名的吗？哦，就按到电子菇，嗯，伊滴白毒吼就有18种的氨基酸，所以对小朋友个智力发展嘛，动好，还有对新眼睛哦，跟比如讲记忆力退化啊，防止老年痴呆症啊，非常就长久。全部给你，哎，什么意思？全部给你，正常哦。你应该打败啊，东哥会帮你，就会够讲解一拜啊。哎，是讲安用的呢啊。对啊，但这不能生吃啦，你有哈得哦。用一些法式的走法来让观众朋友分享一下，你不要限制他好不好？对啊，我故意给他往那个方向。对啊，那我们就来炒意大利面了。哦，或者是做炖饭。嘿，那个动作面条是吗？做得啦。阿姨嘞，你是想法吗？我觉得如果是我的话，我就把它卷烧肉一起烤就好。哎，动好水，你先干。对啊，对。而且过来之后搞包一些泡菜。哎，炒。等一下就变法了。在吃串烧啦。哦，来谈谈阿凤哥。要不要让来做该菜的该 SO 酱？哎，很厉害。从你要做来切个油油一段一段吼，捞去炒好，照底有结实的口感，冻上干杯。哦。还蛮爱在爱人做半面就是。煮火锅最常看到就是金针菇啊。对。我爱谈讲金针菇哦，烫落去就下就好嘞。一下就好。不然它又叫隔夜菇。哦，哎，今天是把所有的姑姑都叫出来了。好了，二姑三姑全走的，我走在金针菇，还走在走出其他买变法了，就会看来变个想法喽。马上就有今行最悲迷一馆的挑战。好，观众朋友，你们上到冇用金针菇，你们做乜嘅变法呢？先来看一下风吹哦，风吹带来的菜名系乜嘅？甜甜烧，甜甜烧，用香梅变做的香烧，有颜色又有又味道的一道菜名哦。啊，当中有嘛个特色先咯？六六老师请讲一下嘛。爱董浩师两个玉子烧，故说用阿婆做的玉子烧来喝两个名。啊。而且这名字就取得很好，他们有专利哦，哈。好，风吹有信心吗？有。好，加油加油，加油哦！好，来看一下南厨的一片内容，金针菇做嘛个料理，预备备起。快吹金针花，金针花哦。好，你要做料理就嘛特别自处吗？金针老个快吹结合。感觉有点语带保留，问大家好好期待一下。好，王三勇，因为嘴目已经怪了，先来问你两声，有信心吗？有。好，有。好嘞，风吹、老蓝吹，全部都准备好先。好，马上倒数，三、二、一，抢开始。好，马上开始哦。我都比错了。你比什么？比的什么？是比一二三吗？对。马上倒数，三。你一抢开始哦！哎，等一下，你国小哪一间的？跟老师讲。没有，他真的就这么可爱。没了。而且从第一季到现在，应该说很久，大概有8年以上哎。你是玉涵姐，她看不懂，她就是这么可爱。哎呀，对，没变过。对，没变过，没变过。来看一下，记得没通电音响。好可爱的锅子哦！就是这个超可爱。哎，其他带来的哦。对啊。嗯。哇，所以豆腐卡其实做玉子烧是吗？对啊。但是听说今天玉子烧的材料是菜啊，很莫强用哦。嗯，底部有薄挑夫。你要吐出来，它是炸的是吗？嘿，炸的。蛋奶素啊。这个是素火腿。对，两个是素火腿。哦。这是豆腐鸡哈。嘿，挑夫是阿婆自家做的。哇。你要紧紧离。那这个不偷一块哈，我先过去哦。来，你先吃啊。这个好香啊！哎，这个很香，这里有一些不爱懂，就放边头嘛。对，哎，你要酒味冻香哎。那个我喜欢那个酒酒。已经冻特别。人家讲哦，呀，就是哈加 cheese 啊。哎呀。嗯。你还拿了本给有冇小胖？哎呀。你不用用 cream cheese， 直接用这个就好。你要冻咖粉。对。好不好？直接投票给我们好不好？哎，按加了。向本粉叔。我问一下，应该系讲系金添少嘛？个金系金色系金针菇系啊？润嘅色。添就系添梅姐。阿添梅。哦，添梅。哇！哦，还是在打乱哦。嘿，我曾经有吃过玉子烧，里面不用添布衣，真的超好吃。你有手套吗？你有黏黏的呀？你有手套吗？好，我们大家给他手套。那我们先过去好不好？好，等下过来。好。哇！那是什么？
那个黑黑的是什么？海苔。这个是腊肉吗？罗旺果。罗旺。罗旺果。罗旺果。哦。嗯、拿来，你切西的看啊，这个吗？这个罗旺果，对，一种水果，东南亚都会有，泰国啊、越南啊，一种果子煮料理。阿弟，那就是白西个该片西个该罗旺果果汁，嗯，对，酸酸甜甜的，对，它还要拿来做果汁的润喉的消暑。人家对身体动火呢，那你吃啊？但是我不知道罗汉果、罗旺果、罗旺果，刚讲什么？罗汉果，罗旺果是那个是有连通哎。啊，所以这个罗旺果，它这个黏黏的，就是有加其他东西吗？还是没有？它的原本是这样，罗旺果本身它是绿色的，但熟的时候、老的时候，它的肉它会瘦小。这个在哪里可以买啊？去东南亚商店都有。不要算桶果。对，有什么？我要拿它的汁。地不都会籽籽嘞。等一下过滤过。哎，等等等等，那边在做手工。那边。哎呦，边小姐。对。老太家小盖一下，地不都就爆嘛盖，怎么盖？我按用走。嗯。吹台上会讲。这边是那个素小卷。嗯。所以等一下，哎，那里泡，也系那里。哪里泡？哦。哎，金针菇炸过超好吃哎！对，就不会这样吞不下去跟塞牙缝。就爱用冲冲哎哈，哎，这个是胶水吗？那个油炸粉。哎，这个很像什么，你知道吗？无论是口感，无论是做出来的软腭，都很厉害，有那种天女散花的感觉。阿婆，你有经历过日治时期吗？有吗？阿婆，你无下。哦，嘿嘿嘿，魔童与共发，给点阿吉阿摸，还是我日记时期，给点阿吉阿摸，你清零时期嘞。哎，这个很像什么，你知道吗？来，等一下，我毽子。啊，来，你有玩过吗？有啊。来比赛看谁踢几下。你踢啊。让他生气，哎，这是我食物呢。哦，你要走酱汁嘿吗？酱汁这个等一下炸好，我们淋上去。你要酱汁嘛？哇，它融合了美杏姐她的家乡的味道。嗯，哎，姜马该怎么给？这个姜马跟等一下酱汁，等一下酱汁。酱汁哈。好，我们先过去，等下工作者来哦。是吗？这是奶油吗？是。应该龙地堡又干嘛干？加一些的盐还有糖。调味剂没有下去嘞？有。有搅匀吗？有一定要搅匀哦。啊，豆腐嘞，豆腐会怎么搞？豆腐等一下爱包底底杯，包进去的。可是还没有切啊，还没切，有切了。哦，对，加片油嘞。要来要出锅啦，来要搁夹啊。哎，底部都很嫩油哦。我跑到几个豆腐，黏黏的变了，好的，可以加了。唔系啊，唔系。好，合泡掉哈。人家会啦。来，你见我过。我代表嘛。是冰冰还是冰旁边？按煎好煎好。冰两边。哎。没煎的没。哦。还是交给阿婆啦。哎呀。好。薄餐啦。有我有我。薄餐嘿嘿。阿婆。甜甜的咯，甜甜的咯。用筷割好饭。生意。阿婆上工。哇。蛋卷，对啊，好赞哦！阿鹏，因为经历过日治时期吗？有吗？有。那你那时候是不是玉子烧之花？冻不会走。阿鹏在冒汗。哦，嘿嘿嘿。魔童与共发。给点阿吉阿鹏，还是我日治时期？给点阿吉阿鹏，你心灵时期嘞。这个料理应该就是你搞阿鹏的吧？啊。爱懂好事哦，就叫他做。咩去告机？对，去告腿机。对，告腿，告腿阿婆。哦哦，一向美呢。阿婆真的好厉害哦！我跟你说，有跳步椅已经满分了。哦好，阿哥一千，所以你又是差不多，可以是一切切的是摆盘是差不多好嘞哈。嘿，那有酱还是什么吗？有酱哦。因为行过姜已经调到底度。对啊，跳步椅啊。我现在不敢呼吸呢。妈，走得嘿，安慰哈。筷子，师傅帮忙，师傅帮忙，打开来用。锅铲，好，师傅天数。啊，哎，好。
不怕啊，没关系，我们等一下这边再煎一下就好。等一下火嘞，先定型熟嘞哈，定型啊。好，太厉害了，太厉害了。这边要不要再倒一点蛋汁啊？你不要出主意，我想吃多一点。走，这个该准备了。哇，哎，这地板都会东西嘞，倒台嘞吧？对呀。来，我们看一下比例，用油慢挑。就我们放点盐吧。盐。然后这个好。哦。这个是辣椒，这辣椒水哦，辣椒酱，酱，嗯，然后这个是要加点那个越南的酱油吗？酱油，好，那这样我们就好，先来去倒数喽。要关一，哦，烟草马上倒数，十、九、八、七、六、五、七、三、二、一。吃更多，马上就来试试看最棒的米一馆哦！用金针菇不用发出来的料理来煮开蘸的哦。好，也给东方片这地都会给金针菇，不过两组呢就变发出太西卡可能挑白芒色是各位料理。现在吃我们这个金甜烧哈，金甜烧，好，大家一起试试看。超好吃，嗯，真甜超级好吃，吃里都有这种金针菇的口感，有一点脆脆的在里面，真的非常棒。我现在要把笋花跳步仪全部夹落去给我它蹦，好好吃哦。干麦记，干好吃，干好吃哦。尹正姐觉得呢？我觉得很好吃，因为爱吃咖本身用好吃两个玉子烧，你觉得你很幸福啦哈。尤其是在地皮都包一个豆腐，因为按聪明都想到，因为玉子烧跟我不是一千几千的吃到最冻硬的时间，还有那种化开的感觉，嗯，厉害哈，嗯，你吃中用办，这好吃啊，好吃，真的好吃，像这种口味的我们真的很少吃，嗯，尤其它豆腐又自己做的，哎呀，跟外面的不一样，外面有比较咸一点，它这里不会。越南会吃玉子烧吗？我比较少吃，比较少，嗯，所以这个算第一次吃吗？第一次吃，哇，很清爽，加上豆腐不会很咸，就刚好。嗯，五公哈，两片拉皮跟木简单的哦。我们来小解一下，这个是我们金针菇，还有一个海苔，叫做海苔爆花。海苔爆花 ，get get the shit。重点是它的这个罗旺子酱，罗旺果酱。嗯。因为热天的时节了，就会吃那个酸酸的东西，啊，快皮热还好哈，哦，食欲大开。嗯，真的，我觉得它的这个外衣也弄得很好。尹真，你觉得呢？很特别。酱料觉得如何？酸酸甜甜的。小麦记，等下姜啊哈，那柳檬子啦，你滴吗？你有吃过吗？我冇。冇吃过，唔怕，阿娘今日就吃到诶。有没？好吃吗？好吃，好吃，好吃。哇，风吹对咱厝嘅片甲冻河哦，记得啦，金针菇嘅食材体现到冻河，无论系口感，无论系佮做出来嘅肉呢，都很厉害，有那种天女散花的感觉。阿金来老太家讲一下，啊，这个就是现在年轻人的创意啊，哎呀，叫我罗邦果。公司上还没提白糖多，嗯，哎，俺们公司都没清货是啦，酸酸甜甜嘛，嗯，头摆应该去烤那什么饼子呀，厨师饼子，哇，所以我想说创意一下。你看，仅仅还去烤西瓜，所以这个主角的掌握程度非常好，口感、样貌、外形，还有结合粤式的口味，非常非常厉害。我们到底是否能用慢来拼分来抢看哦？好，金钟了，马上先来请邱师傅唱本分数。好，找个来看一下啊，凤哥唱本分数。乾隆风吹凉粉。好，邱师傅先来公平哈。爱先讲凉吹，不过凉吹哈，它可以把家乡的米托哈融到这个食材里，是非常好的味道。啊，不过哈，炸的东西哈。火候可能要稍微掌握一下，某金针菇在炸的时候，它含油会很高，但是也可以蜜托哈，罗旺果，安内带金蕊节目底部哈，可以让更多人认识不同的材料，这是一个蛮好的做法。
那风吹呢？他有掌握到天妇仪融在亚个金针菇里面哈，其实是蛮好的，而且也调味哈，嘟嘟好，唔会太咸，安尼，所以爱拌风吹。你好不？啊，凤哥的贡品。哦，我摸本人对真是冻可惜啦吼，我讲啥子呢？像个绿香师傅讲的，给他泡的是这油啊，绝油。我主要其实很有在放饭，那到台子搞，从这底个调个粉浆面糊的时间有啊，而加水的时间做咧加变水，哦，变水去泡起落好酥脆，是都袂脆脆。它另外点吼，佮个 sauce 调落冻吼，还有在吼，因为你的前面还用个落发，发其实你袂做得用个皂的粉落去泡，落去泡起只是袂溃发嘛，你的前面是温度。又白面嘛，啊，泡鱼咯，整体感是冻好，是正常用的啦。哦，啊，那不应该红椒起先爱上包吼，冻简单，尤其是黑布里冻咖粉，是正常的。大家都好，两片就冻好啦。哦，新蒙，感谢。大家都冻好呀，给跳布鱼，人家跳跳问一个，可以给我一小块吗？挡住是偏挡着崩，就银针说。刚才全部碾下去了，好嘞，真的很好吃啊！很好吃啦，嘿。好，两组其实都讲真的，最主要呢，他吃不上了，好吃。不过三下了，马上就有颁奖喽。耶！好，今天呢，跳舞富裕诶，说到好料诶呢，太起干，必须每份份嘻嘻非常好吃。风吹得到三分，蓝吹得到一分，现在恭喜风吹得到。三千零元的加彩机，恭喜！我唱认真老五加码哦哈。哦，我看下蓝出两下吼，两下咪冻厉害哦。哦，得到是哇，厨具三件组，你等下爱用听听听哦。韩柱不锈钢奶锅组，哇，好赞哦！哎，我每次最喜欢看到就是有两个奖品。嘿呀，不是尴尬。对，不是负。我们也不会尴尬。嘿呀，恭喜恭喜！好，像蒙空那哦，两百。田妹姐呢是我们四位参赛者当中最资深的啦。哦，他前面石头夹个后面是田妹姐，那今日银针蛋了有听吗？啊，真欢喜！恭喜，真感谢，田妹姐。银针哦，真的都有心啦，特别强噶，佮就希望讲老婆有安样的毕业，好，真的很难得。银针这一次参与的心得样板啦，太想讲一下好吗？啊，刚刚东欢喜呀，做得平安阿婆做回来录样，对，那后你下礼拜啊，大家拢做得看到阿婆的主持，恭喜福，真的真的，对于每一个家庭来说，刘海东正规个发面呐呢，恭喜。哦，大家来问一下吼，咱是个阿姐，因为今天对记者来讲，我们系来比赛，系记者系来看罗朋友嘅，看我们啦，对啊，唱啦唱啦，也是来看帅哥嘛，没有帅哥，哦，无变啊，很帅啊，哦，叫进阿姐老台下分享一下，两百到上百参加某强荣的素材，也做感谢也客家电视台啦，吼，有安好机会，本来就上来呀，学习嘅事呢，吹水也得，当干车。啊，今日虽然讲无拿到毕业，但是还能有奖品，什么？系啊，刚刚清欢喜。大家咪说到你两三栋好嘅寿宴啊，假使想我哋好好多嘅新嘅创嘅料理方式咯，我看马嘅节目兄弟冇。哦，客家电视台，马嘅一家之主出错咧。这个应该在开场先讲的，第六是不应分数的。没有。好了，真够恭喜哦！大家来问一下哈，妹贤阿爹第二摆来嘞，第二次来，让我们也吃到很多不一样，某种来异国料理啦，让大家分享一下。自己可以展示自己的菜色出来，然后可以学到我们的很多的素食。今天学到两样。觉得还不错，谢谢。好，你们两组呢，今年都是很厉害啦哈。最主要呢，你都节目当中分享起个好美食，行个互相来学习。你们天师级前面给你没有好多新的料理哦。没错，大家大片发过来报名参加比赛哦。一家之主带你听下来呀 ，W 大雕师分享好美食，下礼拜再见，拜拜。